無上甚深救度法，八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彌陀真實義。各位大德，各位蓮友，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今日我哋繼續學習《佛說阿彌陀經》。咁啊，上一次咧，我哋就講到釋迦牟尼佛，佢大慈大悲，就將念佛往生呢個大利就介紹俾眾生，而佢咧又好清楚咁知道我哋呢一啲凡夫眾生咧疑惑心好重，咁為咗穩陣起見咧。他又请出了六方诸佛来为我们证明。六方诸佛呢其实就是所有佛的了。啊、证明什么呢？就说证明信佛念佛一定能够往生，就证明这件事。好，下面呢我们就首先攻读一下东方佛证的经文，请大家合掌。舍利佛，如我今者赞叹阿弥陀佛不可思议功德之利，东方亦有阿初毗佛，虽微上佛，大虽微佛，虽微光佛，妙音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于其国出广场舌上，遍覆三千大千世界，说成实言，与等众生当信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好，咁呢一段经文呢，佢嘅意思就系话，舍利弗啊，好似我咁样赞叹阿弥陀佛名号不可思议功德的大利益呢，东方亦有阿初毗佛，虽微上佛，大虽微佛，虽微光佛，妙音佛等等恒河沙数诸佛，都在他们自己的国土那里呢，同心同时伸出广场舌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吐露真言，他们都异口同声这样讲，各位众生，你们都应该相信这一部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啊，这样即是说呢，信佛念佛必生极乐，是真实不虚的，这样。好，咁下面咧想同大家解釋一下一啲嘅名相啊嚇，咁呢度咧就提到一個廣場舌相，咁呢一個係佛嘅三十二相之一。啊，據講咧，當年嘅釋迦牟尼佛，佢雖然以人嘅人身出現於世間嚇，但係佢好多特別之處噶嘛。咁三十二相之一咧就係個廣場舌相啦，就話當時佢條脷咧，又阔又长又软红薄，咁呢个咧系有经文记载嘅，咁系大到点样咧？可以冚住成个面嘅，可以伸出嚟。咁呢个咧，甚至咧系掂到嗰个发际，即系我哋而家有头发嘅嗰个部分，去到咁长啊，咁样。咁呢个咧就系显示佛不妄语之德吓。咁呢個之前都講過啦，咁我哋就唔細講，就呢個咧係廣場舌相。咁下邊咧再講另一個嘅名相咧，係三千大千世界。咁呢一度咧，三千大千世界咧，指嘅就係諸佛佢自己嘅國土，即係每一尊佛都有一個世界噶嘛，嗰個世界就叫做三千大千世界。咁啊，宇宙咧，我哋知道宇宙咧係由無數嘅呢啲咁嘅大千世界構成嘅，即係有好多個佛國土啦。咁一個大千世界咧，就係一佛土由一尊佛去教化。咁啊，通常咧佛經講咧喺呢個一個佛土裏邊咧，佢就配置做通常都係有咁樣，有須彌山，有日月，
有四大洲，有六欲天，咁啊上边咧有初禅三天，咁大嘅范围咧就组合成一个小世界。咁呢个呢啲概念咧，呢啲常识咧，之前我哋亦都讲过，咁依家就重温一下哈。咁而一千个咁样嘅小世界上面咧，再加埋二禅三天咧，就成为一个小千世界啦。咁再由一千个咁样嘅小千世界再加埋一齐，上面咧再加埋一个三禅三天咧，就称为一个中千世界。咁然之后，再由一千个咁样嘅中千世界加埋一齐，然之后再加上四禅九天以及四空天咧，就系一个大千世界啦。咁样咁，因为一个大千世界入边咧，佢有三次有三个千嘅倍数，我哋头先都睇到啦吓。咁所以大千世界咧，又叫做三千大千世界。咁换句说话讲咧，我哋唔好俾啲文字咧去搞乱自己吓。三千大千世界其实亦即系一个大千世界，系讲法唔同啫。大家要明白吓。咁并唔系话有三千个大千世界咁，唔系。每一尊佛都是有一个大千世界，你又可以说它是有一个三千大千世界，就是这样的。那下面呢再讲一个名相，就是护念了。经文经常有出现的护念的意思就是说保护益念，简单来说就是这样。那佛呢，当然是佛先有这个本事，他用念力除去障碍，使到我们众生呢信心坚固。咁呢个咧就系护念嘅作用个好处吓。好，咁下边咧我哋继续学习南方佛正嘅经文啦，请大家合掌。舍利弗，南方世界有日月灯佛、明文光佛、大眼坚佛、须弥灯佛、无量精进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于其国出广场舌上，遍覆三千大千世界，说成实言，与等众生当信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好，咁呢一段嘅经文呢，佢嘅意思就系话。舍利弗啊，南方世界呢有日月灯佛、明文光佛、大焰坚佛、须弥灯佛、无量精进佛等等恒河沙数诸佛，都在他们自己的国土那里同心同时伸出广场舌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吐露真实言。什么真实言呢？各位众生，你们应该相信这一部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啊！只要信佛念佛，必生极乐，是真实不虚的。好，那这个呢就是南方诸佛那个经文部分了。那下面呢，我们继续学习西方佛正的经文，请大家合掌。舍利弗，西方世界有无量寿佛、无量相佛、无量藏佛、大光佛、大明佛、宝相佛、净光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于其国出广场舌上，遍覆三千大千世界，说成实言。与等众生当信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好，咁呢一段经文嘅意思就系话，舍利弗啊，西方世界有无量寿佛、无量相佛、无量藏佛、大光佛、大明佛、宝相佛、
净光佛等等恒河沙数诸佛，都在自己的国土那里同心同时伸出广长舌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吐露真言。你们应该相信这一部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啊，只要你们信佛念佛必生极乐，是真实不虚的。这样因为这些经文呢很多都重复的部分啦，那我们呢解释过之前的，基本上后面这些呢我们都是略过去简单地去解释一下，那就下面呢我们继续去学习北方佛正的经文，请大家合掌。舍利佛，北方世界有现坚佛，最胜音佛，南嘴佛，日心佛，我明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于其国，出广长舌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说成实言，与等众生当信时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好，咁啊，呢一段嘅经文呢，个意思就系话，舍利弗啊，北方世界有严坚法、最胜音法、难嘴法、日生法、网明法等等恒河沙数嘅诸佛咧，都喺自己嘅国土嗰度同心同时伸出广长舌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吐露真实言。各位众生，你们应该相信这一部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啊，只要你们信佛念佛必生极乐，是真实不虚的。好，那我们继续学习下方佛正的经文，请大家再次合掌。舍利佛，下方世界有狮子佛、明文佛、明光佛、达摩佛、法藏佛、持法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于其国，出广长舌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说成实言，与等众生当信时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好，咁呢一段嘅经文咧，佢嘅意思就系话，舍利弗啊，下方世界咧有狮子佛、明文佛、明光佛、达摩佛、法藏佛、持法佛，诸佛多到恒如沙数，佢哋都各自喺自己嘅国土嗰度同心同时咁伸出广长舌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吐露真实言。咁同我哋讲，各位众生，你哋应该相信呢一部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啊！只要信佛念佛，必生极乐，真实不虚。好，我哋继续学习下，继续学习上方佛正嘅经文，请大家合掌。舍利佛，上方世界有梵音佛、寿王佛、香上佛、香光佛、大焰坚佛、杂色宝花延伸佛、娑罗树王佛、宝花德佛、见一切二佛、如须弥三佛、如是等恒河沙数诸佛，各于其国，出广长舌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说成实言，与等众生当信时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咁呢一段经文呢，佢嘅意思就系话，舍利弗啊，上方世界有梵音佛、修王佛、
向上佛、向光佛、大焰坚佛、杂色宝花焰身佛、娑罗树王佛、宝花德佛、见一切义佛、如须弥山佛等等，恒河沙数诸佛，都在自己的国土那里同心同时伸出广长舌相，遍覆三千大千世界，吐露真实言。各位众生，你们应该相信这一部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啊，只要信佛念佛必生极乐，真实不虚啊。咁头先呢讲嘅咁长嘅几段嘅经文呢，六方诸佛嗰个正乘啊，六方诸佛其实每一个方位都讲晒啦，东南西北上下。咁所以呢我哋回忆一下呢，就知道所谓六方诸佛唔係真係数字嘅得个六方，咁唔係咁嘅意思，係所有方位都包括晒啦，即係话所有佛都出嚟证明咁样。咁呢个呢係非常之重要嘅经文嚟嘅，唔单止释迦牟尼佛证明，所有佛都证明。咁另外呢想再同大家解释一下呢，讲多下就係嗰个最后那句啊，那个时字，当信时。那这个时呢，因为我们现代人呢就用了它，如果我们香港人呢就是这样解嘛，时嘛。但是在这个经文里面呢，古文都是的，这个时呢往往不是那个意思的。这个时呢就是说这一部这部，知不知道这部经，这部什么经呢？这一部什么经呢？下面那么长呢是个经名来的，所以整个经名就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整部经是这么长的，原来的名字是，大家明白吗？这里是这样的意思，所以那个时字是这一部这一部经，这解。好，那我们看回六方诸佛，刚才解释过，也都是十方诸佛，所有佛出来都赞叹阿弥陀佛不可思议功德，都说释迦牟尼佛讲得啱，阿弥陀佛真的有本事，真的能够信佛念佛，就能够令到众生往生西方极乐世界。那这个呢，我们再看回无量寿经呢第十七愿，因为我们之前学习过无量寿经，如果记得的莲友呢都还有印象的，那个叫做诸佛清扬愿，他就是这样讲的。那个第十七愿是怎么讲呢？他说切我得佛，十方诸佛不识之遮清我名者，不取正觉。那这个第十七愿呢就很清楚地解释给我们知道，点解所有佛都赞叹阿弥陀佛嘅呢？原嚟最主要嘅原因，嗰、那个因喺边度呢？系当时佢未成佛嘅时候咧，佢所发个愿起咗作用，佢发咗呢个愿，呢、这个愿系因，咁先至有今日诸佛咧去证成佢呢个果嘅出现。咁大家要知道，所以呢个亦都系阿弥陀佛嘅伟大之处，佢发咗个愿。他能够实现了实践了，令到诸佛真是赞叹他，真是去跟他讲宣传他这个法。那这个呢我们要这样去进一步去理解他。所以这里也都体现到呢，为什么阿弥陀佛叫做佛中之王呢？就是这样，因为所有佛都赞叹他嘛。那这个呢就是佛中之王那个一方面的雷力。咁《无量寿经》入边咧，佢仲有讲咧，个十方行沙诸佛如来皆共赞叹无量寿佛威神功德不可思议，有呢啲经文吓，咁即系同呢个咧就好贴切啦。我哋就知道点解《阿弥陀经》里边咧有呢一啲经文嘅出现，其实就喺之前就已经埋下咗伏笔啊。咁善导大师咧喺佢嘅往生礼赞嗰度咧，亦都有讲。咁當然呢首咧，就我哋成日朝朝去
基本上我哋法会都有诵嘅呢首偈，就系喺嗰度嚟噶，就《往生礼赞》里边嘅好出名嘅一首偈，就讲到弥陀身色如金山，上好光明照十方，唯有念佛蒙光摄，当知本愿最为强，六方如来殊摄政，尊称名号至西方，道比花开文妙法，十地愿行自然章。嗱，呢首偈咪系根据呢个《阿弥陀经》嚟作嘅咯，吓、啊、佢就按照呢个经文去写出嚟嘅。善导大师就按照呢度去写嘅吓。咁、啊、就所有佛咧都赞叹阿弥陀佛不可思议威神功德，咁啊证明咧念佛系必定往生嘅。当然释迦牟尼佛咧，佢系恐怕自己咧，一个人讲咧，众生好难相信，因为呢个难信之法啊嘛，佢知道嘛，所以咧又请出呢个六方恒河沙诸佛，各于其国赞叹阿弥陀佛名号功德真实不虚啊，咁啊众生清廉咧必定往生啊，讲咗咁长嘅一段。大家对往生有冇信心啊？有冇啊？有啦。所以当我哋信心不足，有摇摆有动摇嗰阵咧，我哋要睇下经，读下啲经文，咁啊对我哋咧系好有正能量，支持我哋嗰个信念好重要吓。好，咁我哋下边咧就继续学习下边嘅经文吓，请大家合掌。舍利弗，于汝以云何？何故名为一切诸佛所护念经？舍利弗，若有善男子、善女人，闻是经受持者及闻诸佛名者，是诸善男子、善女人，皆为一切诸佛之所护念，皆得不退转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是故舍利弗，汝等皆当信受我语及诸佛所说。好，大家睇下呢个，依家读到最后嗰句咧，系同我跟住落嚟讲嗰个咧系有啲关系嘅。最后嗰句咧系。汝等皆当信受我语及诸佛所说。大家记住这个及诸佛所说这个吓，点解咧？嗱，睇下，因为咧呢个咧同个经文咧好有关系嘅。咁喺呢度咧，想同大家讲下经文里边咧，喺唐朝嘅时候咧，呢部《阿弥陀经》唐初之前啊，呢部《阿弥陀经》原文嘅时候咧。同而家呢個咧有一句係唔同嘅，係一句係唔同嘅。邊度唔同咧？就係、是、聞諸佛名嗰度啦。嗱，頭先我哋講過係諸佛及諸佛所說啊嘛，係咪啊？嗱，呢個咧一個俾我哋，可能大家仲未好清晰呢度，我一直講落去啦，慢慢大家會感覺到嘅嚇。邊度唔同咧？就係、是、聞諸。闻诸佛名嗰度唔同，咁啊睇翻历史咧，隋朝嘅时候咧，智者大师嘅《阿弥陀经义记》所用嗰个版本，以及善导大师喺《法时赞》里边所用嘅版本咧，都系好清楚咁写，系闻是诸佛所说明。闻是诸佛所说明，大家可以睇下，佢同而家呢个版本咧就好唔同啦。咁而家呢个版本咧就系闻诸佛名，咁原来嘅版本咧系闻诸佛所说明。咁诸佛所说明，诸佛所讲嘅，当然就系指阿弥陀佛嘅名号啦。嗱，所以呢度咧系。好特別嘅，咁就講阿弥陀佛嘅名號，咁樣就啱啦，就同呢個《阿弥陀經》嘅義理相通啦。因為整一部經一直由頭到尾都係讚歎阿弥陀佛不可思議功德噶嘛。咁但係咧，好可惜就係
我估计都是唐朝末期啊，即系同埋善导大师呢啲法仪呢啲法宝流失，可能都是嗰啲时间嗰时候又出现呢啲打压佛教嘅历史啊嘛，系嘛？嗰阵灭佛，咁可能嗰个时候咧就开始混乱咗，啲人咧就唔系一方面可能又唔系几理解啲经文啦，第二咧就喺抄的过程以前，啲人都系好多时系用抄经嘅方法噶，咁就将呢个经文咧，估计系抄错咗，可能唐朝末期同埋宋朝开始嘅时候就搞错咗，咁所以咧喺呢度亦都再次同大家讲咧，点解我哋讲学习净土嘅经典净土法门咧，系要以隋唐嘅净土为准咧，就系有道理嘅。隋唐嘅时候咧，佢比较原汁原味，冇咁偏离。因为历史越向越走越远的时候，慢慢很多东西慢慢，应该在凡夫的世界有时候很难的，它就会有变化了，抄经可能 就抄错了，是吧？你所以看到呢，当然当年的鸠摩罗什大师他翻译的时候呢，一定是善导大师的版本，因为善导大师跟他比较近嘛，跟他接近，善导大师是唐朝初期的人，咁而家我哋嘅版本咧，系经过好多个朝代噶啦嘛，宋元明清民国到依家，咁所以我哋就话，我哋系好好彩地能够进入呢个学习善导大师嘅思想呢一个法脉嘅净土法门，其实系比较原汁原味嘅，冇乜变化，冇乜动荡。所以这个也是一个例证，因为大家如果方便得闲看看，你抄下看看法时赞你就知道了，你读过对得返的。法时赞里面就是刚才那些经文，就是那个版本，就是跟我们现在看这个不同。我们这里就是有少少是这几个字有点不同。好，那就我们再回过头来解释一下这一段的经文。那这段经文的意思呢，就是说舍利弗啊，你怎么看 这部经为什么叫做一切诸佛所护念经呢？舍利弗啊，无论是听了我讲而相信，抑或是听了诸佛证成而相信的，这些善男子善女人，他们今生都会被一切诸佛的慈悲念力所保护，由于诸佛的护念，令到他们的心不会退转，决定往生。往生呢，就决定成佛的了。所以呢，舍利弗啊，我所讲的和诸佛所证成的是完全一样的。你们应该信受不疑，发愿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千祈不要失去这个咁大嘅利益啊！咁样，大家会唔会失去呢个大利益啊？今生遇到呢个法啦，真系我哋都唔知几多生嘅修行而遇到，冇因为得到容易而失去。咁呢一个咧，希望大家通过呢一段经文嘅学习咧，更加印象深刻，去俾自己一个，对这部经对这个法的信心，一定得的，在座的每一位我相信都是 OK 的。好，今天的学习呢就到这里了，南无阿弥陀佛。